Hello， 大家好，豬豬Channel。嗱，疫情之下，澳門博彩業一池死水，六月賭收更創下紀錄最大跌幅。不過近日股市做好，升穿26000點嘅水平，澳門豪賭股亦有反彈，但同高峰期仍然有一段距離。皆因六月博彩收入只係得7.16億元，按年大跌97%，係疫情爆發以嚟最差月份。總結上半年，澳門博彩收入按年大跌77.4%，至337.2億元。當中一月份疫情大爆發之前，單月收入已經佔咗221億元，而二月到五月份合共收入只係得116億元，只係及舊年半個月嘅收入水平。面對咁慘烈嘅生意額，六大博企上半年錄得嚴重虧損已經唔使講㗎啦。股價只係較一月份疫情爆發前普遍調整25%左右，冇想像中咁差，可能同大行持續唱好行業見底復甦有關。所謂博彩業復甦，憧憬嘅就係重新恢復通關，以及中央政府可能有新政策支持澳門。嗱，雖然六月過咗去，連廣東亦未開通個人遊到澳門，不過豪賭股升唔起，亦跌唔落。皆因就係隨著時間推移，通關嘅憧憬亦越嚟越大。大家估計第三季內地會陸續恢復通關。事實上，澳門至今從未出現過社區傳播個案，連續多日冇病例記錄。目前只係有一名輸入嘅確診病人喺醫院隔離治療。由7月6日起，澳門居民更獲內地調整免14日醫學觀察範圍，擴大至大灣區9個城市，加上內地只有個別省市錄得零星本地個案，客觀上澳門早已經具備同內地通關的條件。但香港疫情反覆，新增多宗本地初步確診個案，感染源頭未明，令人憂慮發生社區大爆發。在港澳同步之下，相信會拖遲大陸對澳門的通關時間。所以要買豪賭股，建議先等有確實通關日期最好啦。咁啊，賭收疲弱之下，澳門博彩企業已經從開支入手降低成本，放棄對外擴張，又發債集資。不過削減開支等舉措只能夠降低虧損，唔能夠視為係利好股價嘅消息。喺冇明確通關消息之下，相信博彩股股價仍然只會好似坐升降機咁上上落落。至於假如澳門確實通關，選股亦適宜避開美資嘅博彩企業，因為中美關係唔穩定，華資嘅龍頭銀河娛樂同澳博相對係較佳嘅選擇，因為兩間博企喺疫情裏面都冇發債集資，銀娛嘅市佔率就夠大，澳博又冇減薪，仲繼續發放相當於一個月薪金的生活補貼，可以見到銀娛和澳博資金是相對充裕的。先聲明一下，我沒有持有以上提及的股票，所提供的信息是僅供一般參考之用，並不構成任何個人化的投資誘導或者建議。好了，時間差不多了，大家如果喜歡我影片，記得訂閱、按讚和分享，下次見，拜拜。